演艺圈永远的小朋友黄西田，娃娃脸很有观众缘，唱歌、主持和演戏，通通难不到他。过去更是秀场五虎将之一，与康弘一搭一唱相当经典，默契好，反应快，非常受到欢迎。节目《草地状元》要用力，田哥有，我这边也要勾吗？穿着青蛙装，亲自打捞泰国虾，翻山越岭，爬陡坡，寻找树番茄。黄西田主持《草地状元》20年，上山下海，亲力亲为，还曾获金钟奖。一张娃娃脸根本看不出来，已经超过70岁。艺人黄西田 vs 康弘，今天他穿这样，我穿这样，好像我带我儿子来上节目，对不对？其实他还大我1岁。黄西田 vs 康弘，嘿嘿。Taxi， 嘿嘿。Taxi， 你开往何处？嘿嘿。Taxi， 别那么匆促啊！有坐过这种车吗？有永远的小朋友称号。但黄西田表演功力可是相当成熟，过去是秀场五虎将，和康弘搭档堪称经典，招牌的说唱桥段大受欢迎，过程得不断加料，考验反应也考验默契。黄西田 vs 康弘改编，长藤挂铜铃，长藤少年挂铜铃，风吹藤动铜铃动，那风停藤停铜铃停，风吹香肠香又香，那风停竹竿香肠停。艺人黄西田 vs 于天，长藤挂铜铃，你怎么唱成卖香肠？黄西田 vs 康弘改编，长藤挂铜铃，风吹鸭头香又香，那风停竹竿鸭头停。艺人黄西田 vs 康弘 vs 于天，老大老大，鸭头好像你是在鬼叫什么？现在又发生什么事了？香肠又搞到鸭头去。艺人黄西田，舞台上光这套我们赚了多少钱？你说这样，以前因为这一种说唱的东西，譬如说台北有8家，当天晚上8家，我们8家都演一样的黄西田 vs 康弘，最弥勒。咱若是心头结归球，都来饮酒吃一个是一个，外好你感知，我来饮一杯，换我饮一杯。每套表演大约30分钟，黄西田搭配康弘，加一加有10几套。最火红时期，一个晚上演出超过10场。艺人黄西田 vs 康弘，他说要吃那个什么，喝牛奶啊！我们台上是讲笑话吗？然后这样就被禁了3个月。内容要丰富，还得注意尺度，当心得罪警总或黑道。秀场日进斗金，生存也不容易。黄西田，田庄兄哥，不愿割鼻田庄土味，所以要来再会啦！趁着机会，火车仔软要去哟。这是黄西田出道的第1首歌。当年他其实是先闯歌坛，因为儿时家境不好，15、16岁去学木工，没想到哼哼唱唱，被师傅发现嗓子不错，替他报名歌唱比赛。艺人黄西田，我没有西装，他们说要服装整齐。我大哥现在快60了，他以前结婚的西装我可以穿，就是袖子太长，我把它折起来，裤管也折进去，可是这里太长，所以一出来大家都笑我。虽然没有夺冠，却获得主办方青睐。黄西田意外出片。黄西田流浪到台北，虽然是男儿立志，由原姓西为黄西田，天天开心，天天开心，天天开心，天天笑到整下午，软的笑亏是满仓库，剧情趣味是一幕又一幕。经典节目
天天开心的片头曲还是黄西田作词作曲，就连演戏也难不到他。戏剧《鸟来伯与13姨》，万一阿爸回来了，他把里面弄得乱七八糟，阿爸回来会骂我全是《鸟来伯与13姨》忠厚老实的李英雄，或是夏风李拼命希望能治好植物人儿子的爸爸。戏剧夏风，生死都在你手上，你有钱就是医生，没钱就是医死吗？截然不同的小人物情感，黄西田真挚演绎，活灵活现，演艺路全方位发展。谁想得到竟在投资录影带的生意重摔一跤，黄西田一度惨背5000万的债，连和另一半陈静子去喝咖啡都没有钱。艺人黄西田有一些零钱，10块的，以前没有50块，10块的一大堆，摆一摆，摆在桌上，在那里叠。他说你怎么带那么多零钱？我说没有，很重，在那里算。其实我是在算这2杯咖啡的钱，不知道够不够。黄西田太太陈静子，我怕那个时候我如果离开他，他会活不下去。当时年仅20多岁的陈静子，非但不离不弃，嫁给黄西田，还挺着4个月的身孕，在秀场演戏，就算假摔倒也演，就想帮忙赚钱。老婆的辛苦和伟大，让黄西田也忍不住在镜头前流下男儿泪。黄西田 vs 黄漏瑶，梦你的梦，梦你的梦是香又忙，梦醒时正，为何找无你的人挺过负债人生？现在黄西田不止自己当明星，还晋升星爸，女儿黄漏瑶也继承衣钵闯星河。演艺圈永远的小朋友，50年来娃娃脸几乎没变，认真敬业也始终没变。